I work hard every motherfucking day, yeah, yeah, yeah. I work hard every day, yeah, yeah, yeah. 新加坡部长涉疫情会议录音泄露引发哗然，组图，专题，疫情恶化。武汉肺炎最新动态，据多家外媒今日的报道，从上周开始，一段新加坡贸易与工业部部长陈振声 Chen Shang Sing 的对话录音被泄露在网上并广为传播。有消息称，他在录音中辱骂新加坡民众，并说，假如我国官员也学香港官员戴口罩，我们的医疗体系就崩了。 Some Nile Villainly Click Tovey In Original Image图中身着浅红色衣服者为陈振声。图源：路透社。据媒体称，这段12分钟的录音源自新加坡中华总商会的一次内部会议。报道称，面对一众工商界领袖，陈振声称抢购日用品和防疫物资的民众是蠢货，还用了新加坡俚语 CRS。大意为丢人，认为这些人让新加坡蒙羞。 TH I'm not willingly click to be worried. Genial image 图片截取自新加坡媒体 The Online Citizen 录音和相关报道一出，新加坡不少网民异常愤怒，在社交网站怒斥陈振声 I'm not willingly click to view original image。 除了涉嫌辱骂新加坡民众，这段录音的另一个亮点则提到了香港。这段录音里，陈振声表示，当前医用口罩储备能保障医护工作者，但以捉襟见肘，假如新加坡想都不想就学香港官员面对媒体时戴上口罩，肯定会让市民因此恐慌。 Some Nile Villainly See Leak to Via Original Image。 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及其他官员戴口罩出席会议。图源：彭博社。随后陈振声称，一旦恐慌引起民众抢购口罩，那医护人员的口罩供应将无法保证，他认为这些宝贵物资会被民众像卫生纸一样被用个精光。他还称，我可以打保票，这么做的话，今天内我们的医疗系统就会崩溃哟。媒体向新加坡贸易与工业部求证该录音的真实性，但截至发稿前，陈振声及所在部门均拒绝就此事作出评论。目前该录音仍通过社交网